法国人心中的东方芭比常这样。小瑞，还有谁？少年的我想倾诉什么感触？喂，迷失森林的小路，走吧。会不会遇到女巫？故事拉开序幕，星光拨开最神秘的雾，踮起脚尖旋转舞步，恍恍惚惚听谁在哭？月光停住窗外的指纹。记得让路，学会救赎我孤独。你是那童话里的公主，站在光明处，我戴上合理假面转身。